好，那在课程开始之前呢，我就先简单的自我介绍一下，毕姓梁何群的群，健康的健，但是呢，我的名字不太好念，所以一般的人都叫我来宾都叫我梁群，那叫我巴呢叔叔，要不然就叫我 K 姐这样。那在座呢，小朋友比较少，叫我祖祖怪怪，你们可以叫我梁兄就可以了哈，因为我头发很白嘛，应该都比你们还白哈。所以呢，就叫梁兄就可以了。那我呢，这是我的小孩，因为假日我还是要带他，所以就是带他一起出来上课。那这是我太太，这我女儿，这我儿子这样子哦。好，那然后呢，我有相关的著作，就是跟着学校的一些政府出版品，有出了相关的书籍。那我有一本，就是这一本是我比较出名的一本书，叫做《一盆变10盆》。那这个有到大陆去出版的。那最近因为了跟大陆的版本不太一样，所以出版社希望就做了另外一个叫增订版这样。那还有一个就是跟各位分享那个播种的过程那还有一个就是做那个空气共鸣怎么种。那还有一本就是猪肉植物图鉴，所以这几本书就是我写的那希望各位如果有兴趣的话，不要买，你先去图书馆借。看一看，你觉得真的必要的话，你再去买一本拿工具，这样好吗？那如果呢，等一下最后我会留一个我的粉丝页，如果你有兴趣的话，你在粉丝页跟我互动，或者是看我活动的话，一样可以直接讨论，也不一定要买到书这样。好，那所以今天第一个章节呢，就是给各位报告阳台绿美化的这个字跟阳台绿美化的这个小技巧。大家阳台有绿美化吗？有吗？确定吗？不是都放拖鞋、布鞋、杂物一堆吗？你有吗？是这样吗？很困难，对，真的，我相信这个妈妈说的是实话。对呀，到处都是，怎么可能？所以呢，在阳台绿美化的时候，我们要注意一些什么事情？所以等下给各位报告好，那在做阳台绿美化之前呢，要先跟各位报告一个很有名的地方。叫做白水公寓，有人听过吗？有去过吗？没有。有些人有去过，有些人有听过那个这个非常有名这一个白水先生呢，他是当时候是一个非常有钱的一个公子，那他就很讨厌当地的那个建筑物非常的冷冰冰，他就喜欢童话般的朴实的那个房子，他就依照那样子在维也纳这个地方盖了一个白水公寓。那从19世纪初到现在，那里已经变成当地很著名的地标。那上面有一个名字叫美云，这是我的朋友，她嫁到德国去了，她就跟她先生到这些地方旅游，她就顺便拍照，就借用她的图片给各位欣赏一下白水公寓。他呢，白水先生这边他就喜欢在当时候他就有远见你看他都把阳台上面种了很多美丽的植物，然后呢。用很多很可爱的色彩，然后把它这样子。那现在如果以现在的观点来说，白水先生在当时是很懂得社区营造，这样知道吗？你会把你家弄成这样吗？如果可以的话，你就是不一样的好，所以呢，他们很讲究就是阳台，然后阳台绿美化，甚至呢屋顶的绿美化，然后就在这个维也纳这个角落，这个白水公寓就变成一个当地很有特色的一个建筑好，那所以在台北市里面呢，我们为什么市政府、市农会这边要安排这样一个绿美化的课程来这边推广？有没有晚上的时候从那个中山北路那边，然后经过花博公园的时候，没有这样子走过来过吗？还是说有时候你会晚上骑机车，然后从那个忠孝东路穿过大安森林公园，你有什么感觉？当你从中山北路经过花博公园的时候，你有什么感觉？没有感觉，你对生活已经没有感受的能力了。你会发现，经过大安森林公园说：“哎呦，怎么那么凉？”经过花博公园，哎呀，这里怎么那么凉？为什么会这样？对，有种树那为什么没有种树的地方就那么热？这有一个专有名词叫热岛效应，就是我们的水地方是会吸热，
所以当建筑物吸满热到晚上就会排放出来，尤其是在晚上的时候会非常的明显。所以为什么我们阳台要绿美化？如果大家愿意，屋顶我们不奢求了，因为屋顶是公共的，可能你要上去种东西会有很多住户会有抗议。可是你的阳台可不可以？如果大家阳台通通种满绿之后会怎样？台北市的热岛效应是会降低，这样子，那我们生活的环境品质就会更好。那请问图片上这个，你觉得是绿化还是美化？啊，有没有人愿意就说啊，这就是绿化啊，啊，这就是美化啊？你觉得这样好看吗？里面种的是什么植物？各位知道吗？哦，黄金葛。哦，你种黄金葛怎么种？哦，水根吗？不是，哦，用土种。那、你会选一个那么美的桃藤种吗？还会为它买一个红木角吗？你不会嘛？所以你只是绿化而已嘛。哦，如果你要美化呢，其实我建议各位，绿化是最好种的植物，加一点点美化的观念，你为它找一个适当的容器，为它找一个好一点的这个红木角，这样子就叫做绿美化。这样懂我意思吗？哦，大家家里都有绿化，可是不见得好看。你去看嘛，这阿公辈有件底下气体嘛，底下阿嬷人家去年的圣诞节的还在那里，都几不够几。你刚5岁有啊，我到5绿化啊，可是好看吗？那就没有美化，要懂我意思哈。你们都有绿化啊，只是没有把它怎样美化，这样懂不懂层次上的差别哈？好，那所以呢，把那个编辑这边呢，就是给各位秀了这一节课会看很多很漂亮的图片。我呢在网络上面浏览很多的把案例放上来。哦，那这个是在日本，他们现在也很重视这个空气品质跟居住的品质。阳台上面呢，看他们在新的设计，他愿意内缩一点空间，住的不要那么多，内缩一点，留一点东西给什么？那你会觉得在这里面生活的时候，你自然而然你就会觉得怎样？比较舒适一点。哦，好，这样子喜欢吗？你的阳台可以打造成这样吗？啊，不愿意，可是不可能啊，不可能哦。所以你可以怎样有很多的范例，你可以选择一个可能跟你比较需求的，哦，来看。好，那阳台花园呢？这个专有名词呢，请大家记得 balcony， 哦 ，balcony garden。你只要把这个专有名词记住之后呢，你只要在 YouTube 或者是我们的 Google 网络上面建入之后，你可以看到全世界国内外各地的什么阳台的样子。然后你再选一个跟你家里条件比较可能的怎样去follow它去做，这样就可能比较容易一些。那为什么不要叫你用阳台花园去找？因为你用阳台花园找呢，等一下我手指想哦。喂，我在旁边干嘛的呀？我是3页。我就是在那个前山站这边啊。好。这样哦，因为我刚才打电话来，像我要去接我的小女儿这样，所以今天就把她流放在外。好，对不起她，等到大才可以带出来。那如果你用阳台花园去搜寻的时候，你只看到东方的中国人。哦，那我建议大家用英文的去找，可以看到很多各地的阳台的样子。哦，那请问各位，你觉得阳台的功能是什么？请问，你先说。种植物的地方很棒哦，有人说多了一个阳台，什么一个拥有一个大自然的空间。可是爸爸妈妈不是这样想的，那你根本就没有用，应该要怎样？晒衣服，晒棉被，这个都还好，晒棉被、晒衣服都还好，因为你还会用到自然光。有人就说我们要外推，要把家里的空间怎样变大？
哦，可是呢，这个外推之后会有什么问题？记得哦，如果是这整栋楼都是集体阳台外推，那个都是违建。他们取得使用执照之后，1公使用比较大的，2公再把阳台外推，就变成好像室内变大。虽然变大，你觉得哇好棒哦，我多了那1平地的大小，那这样你会比较舒服吗？如果你要避免的话，就很麻烦。都种在家里面，你可能就觉得脏的，没有内外，然后对没有内外会有什么问题，就觉得脏脏的。那就是呢，阳台在这个我们的那个风水师傅说，阳台呢是我们的纳气之门，是你家里跟户外空气交流通轨最重要的地方。当你阳台外推之后，当空气是直接到你家的，这样懂我意思吗？如果你有一个阳台缓冲种一些绿色的植物，那植物经过空气经过这些到你家就会怎样？至少感觉皮摸起怎样干净一点哦。那甚至呢，你家甚至有不好的风，为什么？那些都是所谓的煞气。植物就帮你过滤，帮你挡一下。哦，那你的花为什么都种不好？阳台种不好，就是你家煞气很重。对，还好死的是什么？植物嘛，我们再补就好了，懂我意思吗？哦，一定是条件不好。如果植物都长得欣欣向荣，你的阳台都很棒，那就是等同说你家是一个条件怎样？还不错的地方，磁场不错。哦，所以你可以利用这样子。如果你相信风水的话，风水师傅会这样补你的。哦，好，那还有呢，我们的阳台叫纳气之门。那窗户呢？欧洲人说那是家的眼睛，所以他们很注重阳窗台的布置就是这样。我们都没有在注重阳窗台的布置，我们只注意动算活动算那样。春天都把生命的应该把生命很多的时间投入在这些美好里面。而不是去管谁动不动算这样。哦，那天气是希望你们把注意力怎样，把阳台经营得好好的，你要多烘一点拖鞋，洗一点杂物这样哦。那阳台其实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功能，就是逃生。哦，如果我再让你那个阳台拉起来，你还有阳台可以，阳台外推之后呢，你连逃生的机会都没有，甚至有些还做到气密窗。哦，所以这个很重要。那其他就是刚刚各位有说啊，洗衣机啊、洗衣服的地方或临时工作的场所，这是我们阳台最重要的功能。所以你跟我的阳台很多可能就是这样。你觉得这样有美吗？我的阳台一定就这样，为什么？因为我是得到植物病的人，什么都想种。这样懂我意思吗？所以我会种很多很多，因为要观察，你没有地方可以种，只能在阳台上面。那可是各位呢，我没有让你们种成这样。你们只要很简单的绿化就好。那你觉得这样有好一点吗？有好一点哦。那差在哪里？摆设啊，还有呢，还有花啊。这里没有花吗？也有啊。哦，差在哪里？这个差在哪里？整齐一点。对，希望大家的阳台呢是把大家的不要一盆又一盆，除了我以外，因为我是要观察植物，我才会种的。如果是各位，我没有要你们变成植物专家跟达人，你们只要怎样买一组大中小或者大小，有2个盆子，所有的植物全部都种在哪里？大花盆里面，这样就不会怎样一盆又一盆是杂乱无章。所以等下后面的范例你会看到很多，他们布置起来都很简单，一盆又一盆哦。那另外这一张图例给各位看呢，是因为这一个主人呢，他的阳台是用很多式布置起来的，它并不是什么请设计师设计的。那现在人的身心灵很需要一个调剂压力的地方，所以你们很喜欢到公园来走走，因为我们的阳台不美丽。如果阳台够美丽，就像各位坐在这边喝一杯茶，过一个悠闲的人，或放个音乐，这样不就好了吗？哦，那这个布置很简单，就是高高低低，一盆一盆，大中小摆设起来就可以这样子。所以如果你有这样的空间，千万不要浪费，也不要让它闲在那里。哦，要把你的生命的美好投入在什么？
这个上面，不要再去动算，动算到后来你都很生气，谁大学你都不开心，这样子，好吗？哦，所以这边你看欧洲的设计师，像这个阳台或者是露台，它甚至就是内外是通的，只要一个窗帘打开，就有一个自然进入家里。那如果这种方式你没有那么大的空间，建议你在你家里的玄关至少要有一组花盆这样，有没有？通通都种在里面，你就不会觉得杂乱无章。哦，好，那所以阳台呢，如果你要像刚刚这个或者是这个。好，甚至有更漂亮的阳台，像这样，你都喜欢的话，那有可能你自己的能力做不到，你就要请到什么设计公司、设计师，因为有一些带动的问题，有一些排水的问题，有一些你特殊需求的问题，哦，你可能需要请专业的人士帮忙。但是如果你不愿意花那么多钱的时候，你可以多参考一些案例，然后你自己去一个立家具，然后布置起来。像这个，我就很建议大家是可以把阳台变成一个很临时休憩的地方。为什么花一定要种在地面上？没有啊，我们都是地面上啊，挂高啊，那你不就多一个休息的地方吗？对不对？哦，什么？这个浇水不用天天浇啊，他们都用很那个吸水的材质，1个礼拜或者是2个礼拜浇一次就好。哦，等一下我会讲浇水的问题。那这一张呢，因为我个人很喜欢多肉植物，所以呢，我很希望我的阳台跟家里可以变成这样。你觉得台湾做得到吗？对，妈妈很厉害，台风一吹，通通都断光光。所以在台湾很少看到有人的洋窗台会做成这样。哦，好，那我再次提一个例子，这个是我的花友，他住桃园，他的名字叫卢比。卢比呢，他很用心，很多像他们同一排的公寓，家里的有露台，通通都是搭出去的，变加盖，变成水泥空间，他没有。他在他的阳台上面呢，露台就搭一个轻钢架，然后就种一棵水藤，然后这样一排，他家永远是卖最贵的那一个，因为你在这里看，你想象你坐在这里欣赏这些花草树木，是不是非常的优雅？哦，那这是卢比家的花园，隔壁跟它完全一模一样，可是都是水泥搭起来的。哦，所以这就是我的情趣了。哦，好，那我再示范一个案例。那这一个呢，很显然他的家里的阳台是外推的，很多时候外推之后呢，光线照进来，很多人说我的花种不好，原因都跟光线很有关系。那底下这种很暗的地方，你摆什么花都长不好的。与其这样，不如就把它架高，里面就变成置物的空间。那当然，它这里露出来给你看到了，哎呀，放一些工具杂物不好看。如果可以，就是放一个布幔，或者是有窗的，有那个门，这样就会收纳。你的阳台进去就是整整齐齐。底下放鞋子，上面就放什么？放你喜欢的花朵，这样哈。好，那甚至有些人的阳台呢，是把它推出去之后，就变成像这样。懂吗？喜欢吗？哦，玻璃屋的感觉好美哦！哦，你家如果用这个的话，在台湾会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夏天会变得更热了，因为温室效应的关系，会让室内温度加温。那如果有机会你移民到欧洲纬度高的国家，就很建议你这样子。哇，冬天就会加热，家里就不用特别加温。所以为什么外国人他们很多那种玻璃屋？大家都觉得很浪漫，台湾为什么都没有？也可以做啊，为什么没有？卡利就塞软细呀，哦，那他们要什么？要温暖啊，他们冬天都在玻璃屋底下喝下午茶，为什么？哦，这样舒服。那如果你真的有这样设计的时候，记得我们台大有一栋绿房子，它也做了很多玻璃屋的设计。老师是说，台湾现在有很多很高科技的玻璃的制品。你可以用双层玻璃，然后内夹一层很好的隔热纸，也可以达到这种需求，只是室内外温度还是会有差别哦。好，那接着呢，就是给各位报告，你在家里绿美化阳台的时候，第一件事情，这个是我说的哦，我是从阅读台北501期有一位葛继英小姐写的文章，你可以用 Google 找到全文的 PDF 档哦。那我只是把它的文字截录下来，然后贴上我觉得合适的照片跟我的心得，给各位做报告。第
一件事情呢，常常来说，你家里阳台或者是说未来要种菜，可能失败的原因都跟光线很有关系。你从来有注意过你家的光照是多好的吗？有吗？没有注意过吗？在，只知道说啊，我到底有在哦，用在看起无人在，今天都不在，是不是？哦，不知道哦。其实向东向西相对来说光照条件会比较好，可是什么叫好，什么叫不好？不知道。所以呢，练习这边给各位一个很简单的评估的方法。您呢，就是拿一张白纸，在你未来要布置绿美化或者要种菜任何地方都一样，拿出一张纸来，早中晚都可以。你就拿你的手在这个白纸的30公分处，然后看看下方是不是有出现一个影子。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我敢打包票，你一定种什么都很成功。种芭乐生芭乐，种胡仔生胡仔袂种芭乐生菜瓜袂啦种西瓜就生芭乐袂啦种西瓜就生西瓜。因为光照呢是植物最重要的生长要素，水那些都是其次。那所以如果你的光照条件，如果你早上去测一次，那也这样，中午也这样。甚至你不关系都是这样，那我敢说你就一定要好好利用这样的资源来绿美化。那如果你家是这样呢，那就可惜一点，你只能种观叶植物，种玫瑰永远不开花，种云蒜红永远开不出云蒜红，这样知道吗？只能长叶子而已。那如果你的条件更糟是这样呢，那你就都不要布置了，也不要绿美化了。你要种花可以，你要打一盏植物灯，或者是特殊的 LED 灯补充光源，它才有可能长得起来。因为这个很主观，你们没有仪器可以测，我们只能用这样的方法告诉你。那如果你在家里面读报纸，附点日光灯这样读报纸，看得很清楚，你家的光度就是这样。那如果你觉得看报纸有点刺眼，那就是这样。这是另外一种说法所以请记得回家一定要先观察你家的光照适不适合来做绿美化。如果不适合的话，你就不要怎样就要挑更合适你家的style。那天启最建议各位呢买房子的时候，看对面的邻居爱不爱种花，爱种花你就买在他对面就对了，因为他的花永远有向光性，都朝着你家开。你的阳台就是做沙发跟那个休闲吧就可以，就欣赏它种就可以了，这懂我意思吗？好，那这边呢有人说，如果证照超过4小时以上，你自己如果没有办法，葛小姐是说，如果超过4小时以上，半天以上都有紫色阳光，你就可以种到开花的东西。那如果没有呢，就观叶的。那如果有些低楼层呢？非常的暗，甚至看什么都没有的话，那你就可能只剩下很稀有的植物可以种了好，那看完呢，就是第二个，葛小姐说要评估个人照顾植物的能力。这边有可能来上课，应该都是比较多时间的大家啦你们最常种花的问题就是把花给种死了。为什么种死了？就是水浇太多了。你们有的是时间有的是浇水的时间，所以植物就被你活生生的怎样淹死了所以你要依照个人的能力。如果是像我呢，我上班很忙，我可能1个礼拜只能照顾它1次或2次，甚至根本就剩2、3个礼拜看1次，那我可能就是要选择比较怎样耐性比较强的植物，不一定是多肉植物多肉植物不见得是懒人植物各位报告那所以呢，你要评估你个人照顾的能力。这边推荐3种，这3种如果再种不行了，我也没有办法再推荐更好的。有啦，去 IKEA 买塑胶的，可能就可以在那里。第一个呢，我们叫做富贵树，这是它的花式的俗名，富贵树。那它真正的名字呢？
它叫做葫芦头，叶子像羽毛状，所以这一种葫芦头叫做羽裂葫芦头这样子。你会发现，你去花市买花呢，很多花都叫发财树、富贵树、金钱树、招财树。台湾的花都一定要跟班底有关系，就对了啦。哦，但是它的真正名字叫羽裂葫芦头，大家都不太记得，它是五加科的，它很好养。它呢有什么本事？耐旱、耐疫、耐光照强、耐你不理它，这样。哦，你如果种过它，这边在座的朋友有人种过这种植物吗？有没有？好像都没理它，它还是好好的。忘记它也好好的，有没有？有没有可以心得分享一下？好像初一、初二、初三一直到年底，它都好好在那边。好像有时候有浇水，有时候没有浇水，它就可以忍耐你偶尔不理它，偶尔理它，它都可以活得很好。那如果你种到这种植物的时候，如果你要让它长得更好，有一个很简单的方式，就是它每年呢，你必须在它长出来这个新芽的枝梢的上面，像这样，有吗？枝梢的上面，你都给它剪大概15公分，剪掉之后呢，它因为它上面的这个芽被你剪掉了，它底下旁边的芽就会开始长出来，然后就会越长越多叶子。那剪下来这一节怎么办？把底下的叶子拨一拨，插在水杯里面，长根了，我们再种到花盆里，你又多一颗。这样，有些人种很多年是怎样？哇，很高，上面都是叶子，底下都没叶子，为什么？就是你没有把它修剪，你这样剪，你会发现，底下就开始冒新叶。当然，配合剪的时候，你还要对它花盆里的土做什么事？种一下啊，再加点肥料啊，哦，一年总要回馈它一次吧，哦，这样子它就会长得又绿又漂亮。这个是家里绿美化最好的植物哦。那我有讲。第二个呢，就是这个，有没有人认得？对吗？我没有要你们买100万名兰哦，我要你们种的家里绿化最好的植物就是虎尾兰。这有没有种过？有没有种死过？有人还是会种死。它最近有一些，尤其是有一些小型的品种，或者是黄斑，没有黄斑的品种，它比较脆弱，它会得到一种软腐病。那它也是号称是耐阴、耐旱、耐光照、耐你不理它，它是活生生的假花。这个在种植我也没办法。哦，那第三个就是黄金葛，只要有这3种植物，我角落摆一下，哎，就很美了。我们要的绿化是这种，我天几周没有要求你们要种什么很难种的植物。哦，好吗？所以你在选择的时候，一定要看看你浇水的习惯、照顾的能力。那如果你愿意有时间好好研究钻研植物，你就可以慢慢调整啊，需要照顾多一点的，需要开花的植物这样。九重葛没有好照顾哦，九重葛你如果没有大太阳种，永远就不开花。哎。九重葛没有比较好。不是不行啊，是说你晚上刚好是植物在我这样解释哦，为什么你都要买那个梨山上的高丽菜？梨山的高丽菜跟平地的高丽菜差在哪里？因为有日夜温差，所以植物在晚上才会把早上行光合作用的养分累积下。你如果摆在冷气出风口，在最热的地方，它等于晚上的温度比白天还高，所以它会一直在晚上浪费养分，最后它就怎样死掉了。哦，所以没有关系啊，再换新再买一盆就好了。不会，所以你要调整时间，改在晚上浇水啊，或者晚上你的阳台，你一定会有这种问题，你是密闭式的阳台啊。如果是通风式的阳台，有 condition 的地方，你就不要放植物啊。你请问我等等，我后面会讲这个规划阳台。你这样一直问下去可能问到3点5点我都回答不完，好吗？我继续把它讲完。谢谢。
那接着呢，买回来之后就是摆放，因为我们阳台空间很狭小，所以你必须要透过3D 的空间。所以在阳台上呢，都希望用挂的，或者是用一些小小的层架。哦，那这个就发挥你的巧思，去把它挂上去。甚至国外的朋友呢，你看他们设计多好的花草，设计这样就可以挂在上面。哦，那很有趣哦。那所以栽种植物呢，在阳台上面，第一个，我等一下下半节也会说。所以如果是同样的来宾、贵宾、阁下都要去上第2节的话，等一下我就不再讲这一点了哈。我在第1节先讲清楚，4地4灾最重要。哦，什么叫4地4灾？你就说啊都不行啊，那我从现在起，你请刚刚问那冷气的朋友去花市，每2个礼拜就买1种不一样花回来摆。等你摆到第100种的时候，就会有挑出10种适应的。哦，你看人气那么多，可是你如果不想花这冤枉钱怎么办？就回到家，你不要急着买花，先站在你们家楼下往回看你的阳台，楼上楼下左边邻居跟你同一个面向的，一样嘛，都有冷气啊。哦，隔壁那个怎么那个那么美？春天记录下来，楼上记录下来，把你最漂亮的春夏秋冬最漂亮的都选下来，通通买来摆在你家。我相信你家会是整个社区最漂亮，因为你很用心做过什么物种调查。这样懂我意思吗？所以为什么要这样？就是因为你挑选过的植物最适合你们家那个环境，所以你可以用最少的时间来栽培它。哦，为什么很多人都植物种嘛？那不行，怎么不行？可是还是有人养不好啊？为什么？适应就可以了。哦，所以这个不是问我，要问你自己，要回去观察。因为我们在座的朋友，假设有50个人好了，就有50种环境，我没办法用一个答案回复50个环境的问题，这样懂意思吗？好，那接着呢，就是选对植物最重要。那刚刚有讲的是光线，好，接着呢，这个是行政院农委会呢公布在公开的网页上的资料。他呢在阳台布置的时候，他希望你们这样子哦。可是很多人都是颠倒的哦，都是挂在外面的，不是朝内挂。为什么？你出了阳台外面是台北市民的空间哦，阳台里面才是你家哦，这样懂意思吗？那除了这个，一个是公跟私的问题之外，另外一个问题是，如果你今天朝外挂的话，你买的东西又是夜市那个5件100块的，那种花随便拿有就好了，它万一掉下去呢？那有公共安全的问题，所以呢，在台北市的高楼空间都希望你们是朝内挂的，台风来才不会风一吹就掉下去，那很危险。所以这个请大家量力。好，请那个大家注意一下这个的问题。那接着布置呢，当然需要阳光强一点，就种在阳光多一点，越往内光线就越少这样子哦。好。那这个是那个行政院农委会那边公告说玄关布置的方式，你们会在家里玄关摆这样吗？一定不可能，因为我们的空间怎样非常小，所以如果有一天反复员给你抽到乐透，真的有机会出这么大的时候，你再照他这样摆了哈。哦，这个玄关我就不特别说了。那所以呢，在国外的阳台布置的时候呢，等一下我有把它翻译成中文的。第一件要件呢，它就是告诉你要区分使用的空间，这样子你就不会有什么植物种在冷气口啊什么，因为你从来都随便乱种啊，你也没有规划说空间先规划，我这一块是要干嘛，那一块要干嘛，哪一块是干嘛，这样子哦。好，第二个呢，这个阳台我也很喜欢，因为都没有植物了，哦，一定很好，而且还多了一个什么休息聊天的地方。如果你是南向阳台、北向阳台，光线也不充足，我建议你真的可以考虑一下。植物只有什么1、2盆摆在什么？摆在这里其实不恰当。如果是我会摆在这里，因为这里光线比较充足。哦，那这里把它做满，然后这边空开来摆一棵植物，这样子就很舒服。我没有要你把家里的阳台变成森林哦，没有哦。好，
那这种巴厘岛风喜欢吗？有吧？你看它也是种在哪里？大盆、中盆、小盆都种在这里面，就不会乱七八糟哦。好，那第二个呢，选用不同的花盆种出不同高度的植物，又来了，摆放要摆放得宜哦。所以呢，你看像这个几个占地哦，你呢如果家里空间足够，可以善用地面的空间，甚至像我个人我就很喜欢这样的产品，因为我的植物很特殊，有些需要保湿，有些需要很多温室的空间，你可能就可以用这样的状态。那这个是用一些小的家具，然后把它摆在一起。现在很流行哦，用那种废的小桌子、红酒、木箱来做。你去我们的妈奇市集走走就知道，全部都这种时代了。这种时代呢叫杂货风。哦，好，那最后呢，这个英国人说，只要有一面墙，他就可以把它种得美美的。我们呢，只要有一面墙就怎样？就贴满广告，所以你看那个旅游杂志介绍我们台湾的时候，我们的封面就是贴满了各种广告词的地方。然后这民警察，看我在放的另外3个阳台，喜欢吗？这个应该你家也做得到吧？花只有几盆？2盆而已啊，没有很难吗？没有啊，这特例物都可以买啊。如果你不要摆石头，你不要的话，你就全部就摆一张椅子，这样就很舒服啦。可行吧？可行啊。那这样子不可以也可以啊，这样行吗？哦，在这边可以阿弥陀佛，还可以念个经之类的，没有这种感觉。那这个呢，阳台上面呢，可以再重复说一次哦，它是很重要休息纳凉的地方。这个呢是泰国人的阳台。泰国人的阳台，他们在网络上贴的，他们施工前要做很好的防水处理，然后就种成这样。不要说我们台湾，人家世界都是有这样哈。那在阳台的植物，当然就是你要选管理比较土法的、省工的，像刚刚我介绍这几种，然后挑适合你家环境的哪一种哈。那我把它译成中文的阳台布置，第一个条件还是什么？植物最重要，所以你一定要回家，不要急的。可以急讲完，你回去就赶快花式买回来摆，不行动。你要忍住，要忍多久？啊，至少1年。为什么那么久？你要春夏秋冬调查你整个面向，植物最适当，选出你最喜欢的前10名，再来布，这样就会成功了。真的，我没有骗你。那你说设计师为什么去你家看一看，他就可以选的植物那么恰当？因为他有去你们家门口外面看看其他人种什么，邻居种些什么，他觉得以这样的条件，他帮你选的就很对。哦，就差这样而已。第二个呢，在阳台上面呢，我们建议大家一定要打一个很好的光，尤其是你跟我可能只有周6日会在阳台工作，回到家阳台都怎么样？都晚上，你看一下哦，打灯之后就变这样，喜欢吗？所以如果你要很有 feel 的话，其实阳台的灯罩也很重要，不要都只是一把日光灯打开，全部就怎样见光死，很丑。你如果点几盏昏黄的灯，那个鞋子都看不到，就会觉得哎呦怎么那么有 feel？ 哦，对，这一些阳台的案例。那第3个呢，阳台成功的关键要有一些自然的素材在里面。所以你看刚刚前面几个阳台的范例，是不是有放一些小石头，是有放一些漂流木，甚至有些会放一些枯木在上面。有了自然物就会非常的舒服。你说为什么要有自然物？你看你们脚上踩的这个地板是什么地板？塑胶地板为什么要做成木纹的样子？哦，因为我们人呢是从自然诞生的，所以当你家里出现这些自然的材质之后，你会比较像回归到我们老祖宗在森林里面、草原里面奔跑的感觉。所以你一定会讲究要原木的什么地板，哦，那个就是跟我们打从阳台基因里面有关系。第4个，因为在阳台上休息，所以你要选一个很耐用的家具，哦，不要都是那个很随便的家具这样，哦。所以呢，在外国人的时候，你会甚至设计师为什么他种的就很好，你用的就都不好？人家设计师到你家一定先丈量尺寸，
把你家各种空间放在一起。这个是什么 ？WD Air Condition， 然后这可能是洗衣机嘛，我随便给它讲哈。然后它用方格子，每1公分就代表10公分，它依照你的空间画下来，它就会把这个出风口送那种比较耐旱、耐风吹、可以耐那种严苛的地方。然后这样规划之后，大家再画一个立面，做出想象的空间，然后你再来打。你会这样做吗？不会，为什么？你们都是啊，好美哦，买回来打，结果太大；好美哦，啊，太小。然后几次下来之后就堆一堆，然后最后就怎样？啊，最后就丢掉。有些人还舍不得丢，就越堆越多。好，好，那这个是我德国的朋友，他一样，他跟他先生很认真，终于在慕尼黑买到了一层小公寓。它有一个小小的这样子，算是半露台、半阳台的空间，这个大概30公分，所以1、2、30，所以大概有1米2的宽度，哦，那长度你就算嘛，他就开始发挥他台湾人节俭的精神，所有的盆子都是去回收厂捡回来的。如果你不愿意花钱啊，就这样子哦。然后他也对植物很喜欢，他把 T 恤先区隔啊，这里看出去可能 view 最好，留下来跟她老公喝啤酒聊天的地方哦。然后呢，到了春夏天的样子，这样好看吗？还不错啦，至少他没有请设计师啊，挣很多钱嘛。然后冬天呢就下雪了，就这样。哦，它蛮好看，可是他觉得这样还不满足，他又去捡了几块人家不要的那个绿色的地毯，没办法种真的草地嘛。可是这个绿色地毯又不好看，他想要有那个石头铺面的感觉，他就去各种那个工地就捡了这些石块，然后就变成这样。哦，有些人喜欢，有些人不喜欢，但是至少它是自己怎样 DIY 做的，所以我相信你也可以把阳台打造成这样子，蛮好看的。哦，只是说这个是因为他也是喜欢植物，所以他才会种的这么多样化。如果是你呢，可能就不用这么多，甚至这些都改成你喜欢，甚至有些人只能喜欢种菜，讲都没什么。哦。好，再怎样真的很好善用阳台呢？它是一个还不错的地方，好，不要浪费了这样的空间。那我个人最推广的就是这样子的一个设计。哦，你的阳台做一个木地架高，那排水就容易，比较不容易积水。那所有的花草树木就把它收集在这种大型的花槽里面，然后以木本多年生的植物为主，一些小小的那个1年生的花草种在里面，这样，然后要有自然的素材，就吊一个石头放在这里，感觉哦哇很山。那通常我们会在什么地方摆石头呢？这里可能是十字路口有一把剑射进来的地方，有挡煞的地方哦，石敢当这样子摆在那里挡煞。但是这个是设计师的手法，他觉得这样子很有把自然的味道带进来，而且这个好不好管理？很好管理，你怎么管？这只有管这几棵花而已。哦，那其实呢，外国人的阳台也是会晒衣服的，可是人家晒衣服怎样？感觉还很有浪漫的感觉。为什么？因为它旁边有很注重那种色彩。哦，我看过最可怕晒衣服的地方是在哪里？你知道吗？我去过上海，植物园旁边有一个很大的社区。他们洞去有一点近，他那个衣服通通都是这样。我们台湾人是这样层层挂在里面嘛，大部分都藏在后阳台，它不是，它都挂在前阳台。那它不是往内挂，它是往外这样一根一根这样，然后内裤衣什么通通都吊在那里，万国旗哦，这样。那这个阳台呢，也有一个很成功的植物，就是这个，每天下班就可以做一报告，认识它吗？下一集我再讲，先留一点伏笔。现在讲完，等下就没得讲。好，这些都是一些案例给你们看一下哈。那其实因为地面空间这个阳台空间很少，所以现在很流行就是垂直绿化。那甚至呢，你买一个好的结构的垂直绿要花很多钱，所以你可以去50元商店买这个斜插，哦，放你室内拖鞋的斜插，或者是细插，有吗？他就说啊，这个还要花钱啊，我赶紧掐掐嘞都会在。有些妈妈们会车啊，用帆布袋掐掐嘞就好，你就这样挂上去就好啦。
种菜什么水就这样直接就这样浇下来，什么会活，只要光线合理就活。然后这个垂直绿化，我个人最喜欢的一张照片就是这样，有吗？你看它阳台也不大，可是它觉得好舒服哦。它把一个墙面通通种满了，然后它就这样，也不用什么弄一个吸个花盆占地方，没有，它把空间就落在小小的一面墙上，这样好看吗？你喜欢吗？还蛮舒服的哦，你们就可以试试看。那国外的人呢更可怕，因为他们到了冬天有一个很可怕的永夜，那怎么办？他们就在阳窗台种上一些蔬菜，这个专有名词叫 window farm， 你们抄下来，回去用 YouTube 或 Google 找，它呢会告诉你结构，它都画在通通公开给你看，这个全部都是保特瓶串联的，你就按照它的比例来做，你就可以在你的窗台、阳台上种一个立体的菜园，这样结合水根哦，有吗？水泼，气泡打上来，水就滴，就这样循环。那如果你这边养3条鱼，那就叫鱼菜共生，这样子哦。当你在打气的时候，气泡会往上跑，在气泡往上跑的同时呢，它就会带潮湿的水珠、水滴，然后慢慢在这个地方一滴就滴下来。只要再加一个开门，早上9点到晚上的9点，开门打开。它就一直打气，打气的同时呢，气泡就带水上来，就这样，很简单，就可以做一个 window farm， 哦，这样子，有吗？所以你可以试试看国外的方法，在你有限的空间还可以种出很多的菜来。这一张你可以拍，因为它有网址。然后呢，这个在欧洲呢串联，甚至呢响应着整个大学生，他们甚至有个暑假作业或者是一个暑期的作业，就是做一个 window farm 这样，哦，很有趣。那像我们都没有专用在这里，台湾保特瓶何其多，你都没有拿来想到来种 window farm，都拿去什么？还好有上人会回收成地毯，然后毛衣这样哦。如果没有它怎么办？好，那接着呢，就是在植物管理的部分，最重要就是浇水。浇水呢，我也很难回答，我也很不喜欢回答人家说啊，这几天浇一次水，为什么我很难回答你的问题？对，每种植物不一样，你好棒。还有呢，每个人的环境不一样。还有我大领导，我那怎样？规刚刚还是干你安尼问我很难回答呢，对不？所以你要等你是种大盆小盆我也知，小盆要多浇水，大盆少浇水。所以最简单的方法就伸出你的手指，在你的花上面怎样？干了再浇就对了，这样好吗？土面干了再浇就对了。你问我几天浇一次，我几天浇一次，我就很难回答，而且我不回答你又好像很对不起，回答你好像又很敷衍你。所以等一下千万不要再问我几天浇一次水了。好，那浇水的方式呢，原则上来讲可以分为这几种，一种是浇灌式的，一种是喷雾式的，一种是淋浴式的。其实最标准的浇法应该是浇灌式的，水直接浇在我们的土里面，然后浇到从底下流出来之后为原则，这样最节约用水。那什么是要淋浴的呢？你种在阳台，有很多空气落尘会卡在你的叶子上面，所以你要让它在吸附那个落尘或者空气中看什么？前一阵子很流行，大陆有一个女记者悬浮为例，苍穹之下，什么2.5嘛 ，PM 2.5 ，Particle Medium 2.5，这个植物会吸附哦，所以你1个月至少要给它洗。这样子它干净了，又会再吸收灰尘，是这样。所以这个才要用淋浴式的。那我今天要给各位分享的是这种浸吸式的。你们喷雾的方法是什么？如果你真的很爱浇水，你就是平常1周浇1次就好了，其他时间想到就喷。那个是浇什么？空气湿度，不会把你的花真的给浇死。这样懂我意思吗？好，那浇水每次一定浇，不浇就不浇，一浇就要浇到湿透为原则。这个是大原则。那这边放一个，这个是一个非洲
他们突然发现深层的地下水，他们就利用灌溉的方式，那这有一个轨道，一直走，走一圈，走一圈，然后一天都在那里走来走去。因为沙漠农业的开发，造成整个那个候鸟迁徙的改变，然后这里发现了很多新的物种，很多的鸟都飞来。那可是因为这样，它变成深层地下水耗尽，也有它的理由。不相信你们可以去历史它的里看，那个非洲人其实没有我们想象中的，好像他们不是很灵光，其实他们很灵光。好，那我们今天要给各位设计的就是这个棉线吸水法。等一下你们会有一份材料哈。那棉线吸水法的方式呢，跟这种棉胶水自动的一样，就是里面设置一个可以吸水的东西。所以当底下的水越多的时候，你就可以延长浇水的时间。然后这种棉线吸水法的好处跟直接把花盆放在水里有什么不一样？啊？对，弟弟很聪明，他都答对了哦。我们的花盆直接泡到水，跟我们有一个盆子底下接一个那个水杯，有一条棉线。这是底部吸水法，这是静的。这两个差异就是这个水会过多 over， 里面的空气组成会变少，植物很容易烂根。那如果是棉线吸水法呢？水不见了，然后再从这里慢慢引流上来，里面的空气还可以怎样？保持至少一样的多，所以这样比较不会烂根。这样就会来的，而且呢，今天改用棉线吸水法之后有什么好处？它的水盆、水杯是藏在盆子的里面，蚊子会飞进来吗？不会长雀雀啊，这种呢就容易长雀雀。哦，那如果你不愿意这样，那这种呢，你喜欢用浸浸式，那也不要直接泡在水里，改在水盆里面放什么？像它一样放泡叶子，花盆摆在上面。水在这石头底下，水会微微的经过石头，再浸润上来，这样也很好哦。所以要记得回去，如果你要浇水没时间的话，你可以利用这两个方法来改变。那今天我们要示范的是棉线吸水法。那浇水到底是早上好，还是下午好，还是晚上好，还是正中午好？第一个不要正中午就对了哦。早上呢是冬天，冬春季就早上。那什么时候晚上？就夏秋季。刚刚我们不是讲要有日夜温差吗？你在晚上浇过水，回气候的温度会下降，那就对日夜温差比较好，会营造晚上温度低一点，那你的植物自然就长得漂亮哦。好，那季节的调整，这个就跟春夏秋冬跟你住的环境大有关系，所以我为什么无法回答我家到底要比较浇水的问题一样哦。好。那浇花呢，尽量是可以浇到土面上，尽量不要喷到叶子。除了说因为有7成很多了在淋洗，其他时间都是浇在盆面上会比较好哦。好，那如果有些植物呢已经很严重缺水，可以直接怎样丢在水里面，让它怎样吸饱水救火哦。然后特殊的植物，每种植物浇水的要求不一样。那为什么建议各位都常常喷雾？因为增加空气湿度呢，植物就会长得很漂亮。因为我们多数的那个花草树木，你花市买来的都是来自热带雨林比较多，它喜欢湿度高一点。所以有时候你家里种一种花，你就会发现我的花的叶片后面都干掉一点，干掉一点，为什么会这样？有没有发现？没有。它会不会切？那都没有干一点，干一点，领导也都不会像大会啊那就是你家的湿度比较低。哦，那怎么改善呢？你除了3不5时喷水很辛苦，那 Kenji 这边建议你就搬2块空心砖摆在阳台，空心砖就把它喷湿湿的。每天你不在家的时候，空心砖就会释放出湿度、水汽，植物就漂亮。还有呢，你千万不要种1颗，1颗的时候我会缓起湿度比较低。当你种3、5颗的时候，整体的湿度就过高，所以会长得比较漂亮。所以有人跟你讲，种花给它种1盆，那种2、3盆啊？为什么？有看较高大是安尼吗？不是哦，是因为怎样？你
你种了2、3棵之后，微环境的湿度会一起提升，所以你的花草就会长得漂亮。这是真正的原因好，所以棉线吸水法我再给各位报告一次，怎么做呢？等一下会给你一个空盆子，一条棉线。那这条棉线不一定要棉线，你回收的旧衣料剪成布条，甚至我们百货公司提把它袋子破了，那个提把都可以拿来变成什么？棉线的材料。最好是不要自然物，因为一泡水如果是纯棉纯羊毛的会发酵，会有臭味那另外，你吃完肉粽的绳子都可以留下来。很简单，在种花的时候，你就在你的这个花盆底下穿过去，拉出来，这样会吗？把盆子底下穿一条线穿出来，这样会吗？会，都会你要不要再问我然后呢，这时候里面就垫一张那个不织布，或者垫一个纱网。如果不行的话，就撕一张报纸垫上去。然后白土，那植物种好之后，你的这个棉线一定要拉到什么？藏在培养土里面。你不能这一条线高出我们的土面，为什么？因为这边水会蒸发得很快，很快的同时呢，土壤里面的矿物源的养分就会累积在棉线的旁边，它就会造成积盐，植物就会长得不好。所以你一定要把这个线种好，土花种好之后，要拉，把线拉到什么底下？土面底下，这样就可以了。那第一次就充分浇完水，让这个棉线跟我们的培养土发生关系，是真的结合在一起。然后你就可以找一个端盘，然后呢一个网子，你可以这一个盘子里面摆上30盆，那你浇花就不用浇30次，浇到你的蝴蝶袖都不见，好累怎么浇花那么累？你只要动一个端盘之后，你的水只要怎样浇一次大家都喝到水了，这样懂我意思那还有这个很适合用在你出国的时候你就找一个那个植物挪溜，或者是一个卡塔福这里10公吨的，你出国10年，弟弟从外国修那个波斯大回来，我的花呢，妈妈还活得好好，因为你有给它10公吨的水。它都不会缺水，那懂我意思吗？有点夸张但是就是你可以透过底下一个适当的水，它就慢慢透过棉线这样上来，然后就不用浇水了。而且多久浇一次？没水的时候再加就好了。那什么时候会没水？每个人家的环境不一样。你家有风口有日头，较赤热风咧吹，你家可能1礼拜就爱天水，阮家较无风，日头较无赤热，阮家可能2礼拜才爱天一天，安尼知无？很简单，下较无水，安怎浇水？建议大家你就把这盆子拿起来，然后呢从上面浇水，浇完水之后再把水杯再装满，再放上来，这样子你就可以很简单怎样？照顾你的花草，而且也不会长出什么决啦，这样子所以前一阵子呢，有一个很有名的东西，可能弟弟都有去玩在飞呢里有出，叫做丑笔头，有吗？有吗？有没有人收集？帮他们叔叔那个佩奇看到它的时候，非常的开心，哇！终于有企业把这个变成什么商品化的东西。很可惜，我们台湾的没有像这个国外就有这种产品，它的花盆里面就内凹一个洞，这个洞呢就适合所有保特瓶的瓶盖，然后这样锁上去，里面再加一条线，就变成什么？棉线吸水法。然后你的后面底下都有一个2公升的胖胖瓶，风吹都没动，然后还可以怎样吸水？这个就叫棉线吸水法，这样知道吗？那这个是一个在居家管理的时候、阳台管理的时候非常好的一个方法，这边给各位分享那这边呢有我的粉丝页叫幸福花园什么？你可以按赞，然后呢上面有很多留言，有我很多项目，有介绍很多植物。如果你有兴趣的话，你会在里面点阅或者是底
面留言，我会跟你在上面互动。那如果你觉得粉丝页还不能满足你的话，我有一个 email 在这里 ，LIANG， 我必姓梁，合群的群，健康的健，缩写刚好是西西，然后简称叫做两西西，记住了没？那记不住我懂。在哪里？我在 NTU 台湾大学上班，所以官方的网址要附一张照片，我就会回答你。那比较建议大家使用 FB 的粉丝页啦，因为我的公务信箱很多各种信件都有，有时候你留言我看这个怪怪的，我会以为是有毒的广告信件，有时候会比较会漏掉。那如果专门在粉丝页，我就是否大家的，你就可以在上面直接跟我问答，我就可以直接回复你，这样好吗？那谢谢大家，这呢就到后面领一份材料，我要休息5分钟，2点10分再进来，好吗？